那么今天我们就请到了几颗特别闪亮的星星，闪亮登场，有请。我是男生，我来自四川宜宾，我喜欢唱歌、跳舞、演戏还有写作，希望将来做一名好的演员，做一名影视界当中最明亮的影视星星。谢谢大家。 Hello 大家好，我是 Joy 盛朗熙，我出生于辽宁，一直在上海长大，现在在香港发展，我的梦想是做一名好的演员。谢谢。大家好，我是来自台北的欧阳娜娜，我今年13岁，然后我大提琴是我的生命，马友是我的偶像，希望有一天可以成为音乐界的尤娜。谢谢。大家好，我是李子君，来自吉林长春，我今年17岁，滑冰是我的职业，冰场是我的舞台，希望未来能成为让国家为我骄傲的女孩。谢谢。我们接下来就为大家请上所记冬奥会当中最亮眼、最受瞩目的一位17岁的小朋友李子君，有请。有请。17岁，子君你好，被称为冰上精灵。冰精灵，冰精灵，冰精灵。这后腿，你看，这后腿，你看，又说到你们那是了，你们才有后腿，你们的风干了叫火腿了，对，差不多。子君现在是目前继陈露之后中国花样滑冰的女子单人最好成绩的保持者，3年是拿遍了中国所有的花样滑冰的冠军，现在在国外特别特别的红，被称为新一代的冰女神。没错没错，艳压韩国的今年。带礼物来了，这怎么好意思，人来就行了，真是真是这么客气啊。这是什么，你告诉我们，快拿过来。代表中国的徽章，然后想送给你。哎呦，太好了！问题是，你看我们就5个人呢，送了10个，那多余的5个我们应该怎么处理呢？对呀，现场的观众怎么就这么聪明呢？如果再热情一点的话，可能会到您手里啊。你来扔，你来扔，小心呢，别把针给弄掉了啊！哎呦，那位朋友张嘴刚好掉在嘴里，前排你可以给俩。小心小心，有针啊！我们的啊，这是我们每个人收起来，收起来，收好收。那可以叠在衣服上吗？当然可以了，可以啊。我们通过一段短片看一下他在索契冬奥会上特别迷人的那种表演。哇哇，真的好酷。我想问一下，刚才空中那个是要转几圈？3周。3周21天。哎呦我的，不是那个周，三周不是那个周，三圈啊。对，你说要是3个星期的话得带多少面上去吃啊？对啊，我听说你们跳起来这个脚在空中可以啪啪啪连续踢几碰几下，2下，你们可以试一下。峰哥来吧。哎，还可以。小五来一个。那容易。哎，这不难啊。来。那你们可以连续2下吗？这。哎，你可以连续10次吗？累傻小子呢是吧？转圈呢，就是可以在陆地上转2圈。你能转几圈？半圈。你试一下，超强！试一下。你已经戴上国徽了，我告诉你，特别起范的那种啊！哎呀哎呀，哎呀，这大白肚子，刚才那段全是马赛克啊！这位选手一出场就露了他的猪肚。来来，最高纪录啊，峰哥，走。接下来您欣赏的难度系数0.0。这个是多少圈？1圈，才1圈。小五2圈。来自韩国的选手思密达，现在我们为他表现的是空中转圈，滚！哎呦，
你这是转圈不要命啊！一圈半。现场的观众能够超过两圈的，请举手示意一下。绑着马尾的小姑娘，对，就是你。穿得像个101斑点小狗狗一样的下来了，特别可爱。那等一下，别着急转。今年几岁了？没转就晕了。转完了之后再问啊，估计年龄会有所变化。来，跳起来啊！跳起来，站站站！嘿呦，落地很平稳，努力再转，跳高一点，好啊！再跳下来，再转。一号啊，小姑娘今年几岁了？七岁。还是七岁，没转晕，多可爱，好看啊！转着下去，走，小朋友，转着下怎么下？走着，走着，走，转着，走着，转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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姑娘犹豫了半天，她在想先转转。接下来看你，专业的两圈啊。哇！这有三圈了吧？而且他没有跳很高哎，完全就是靠这个腰腹的力量，阴拧。你是五岁开始练的滑冰啊？对。是什么样的契机让你就去滑冰呢？因为我妈妈的一个朋友家孩子是学滑冰的，他正好放他女儿的滑冰录像，脚穿着两只刀，然后在冰上滑来滑去的，我就觉得特别的有意思，所以我说妈妈我也想玩。那当时的那个伙伴他有再继续玩吗？他没有。那他情何以堪呢？对啊，他看到你以后。你们还有冰刀会不会也受伤？我们女孩子会有很多勾冰刀的动作，提刀的动作，然后手经常有的时候会被刀割伤，直接就抓在刀刃上。而且我们都是双排的。哎呀，我们能看看你的手吗？你看，这都是划的伤。你看这条划的挺长的，那个是人家的手纹，手纹啊，生命线那个。哦，那是生命线是吧？你又想起你的老本行算命。所有冰上运动的这些运动员视力都会比较差，为什么呢？因为他这个晃眼。我们在雪山上必须要戴一个墨镜，没错，防止这个雪盲。对，姑娘，这是几？哦，能看见。你二吧，你看不见就是二了。对，会不会有这样的问题？因为冰特别白，然后对眼睛的那个刺激比较大，所以多数都会有散光。我会很想帮他那个发明一个东西。什么东西？防光美瞳，你看。防光美瞳会热卖吗？就是他们队里那几个人会要。生意做的不大啊，但是意义特别大。对，经常在外面比赛，回家的次数也不多，已经很多年没在家过年了。多长时间没见到爸爸妈妈了？啊，妈妈一直陪着我。今天妈妈来了吗？来了。妈妈，你看，前锋的妈妈年龄层次特别的丰富啊。对，有九岁的你啊，各个年龄阶段的，多幸福啊！阿姨在哪儿呢？在哪儿？哪个？哎呦呵，就是姐姐呀！这不可能吧？这是姐姐吧？姐姐，来，大姐您上来，来来来来，这是妈妈。大姐，您这咋保养的？吃饺子还是咋回事？猪肉炖粉是不是？还是有吃肘子肉？东北出女美女。哎，女儿比赛都一直陪着啊！你看她小时候练的时候，唰手又拉了，然后啪又摔了，心疼吗？心疼吗？非常心疼，因为她自己喜欢，所以就支持她。妈妈陪你陪了多少年来比赛？六岁的时候第一次参加省里的吉林省比赛，就11年了到现在。哇塞，最想对妈妈说什么？非常感谢妈妈这些年一直陪伴着我，然后由于为了陪伴我，为了培养我，然后从我一出生的时候妈妈就把工作给辞了。现在我觉得我长大了，我有我的事业，我有的朋友，还有我的青春，但是你为了我把这一切都给牺牲了，我就有一些非常的，但是我想对你说，妈妈，你还有我，我会用我的努力和我的实际证明，我来回报你对我的养育之恩。妈妈，我爱你。啊，好感动哦！啊，真想生一个这样的。女儿永远是爸爸妈妈骄傲的明星，永远是我们心中一块瑰宝。哇，他还会继续比赛啊？每次比赛的时候，会不会就挺担心女儿的？非常担心，因为他们这个比赛跳跃自由滑有七个跳，3周接3周，你想想，然后他从第一个跳，我的心就一直在跳，一直在跳，一直跳到最后一个跳。他落地了，你就不跳了？对。不能够啊，大姐。那你就让他一直跳吧。你还是要跳啊。你心目当中最大的梦想是什么？中国2022年的冬奥会能申办成功，啊，可能是我最后一场比赛。
你一说特别伤感，最后一场比赛，哎，那也有可能是一次人生当中最完美的阶段性的表演。是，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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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多拿点金牌，到时候再多给我们送点徽章。好的，谢谢你，谢谢。你们四个人每个人画几个几笔，哎，好不好？哎，竟然有画的是一样图案的，这很神奇。画好了的姑娘就可以过来啊！好，三笔两笔，来，三笔两笔，现在请画好的拿过来，我们来一杯。来，子君，这个呢，也是自画像吗？这画的是韩哥吧？我觉得。这泡面头嘛，他其实是一个特别简单、特别单纯的一个小孩，他没有太多的逻辑性，不会安排这个事情。我最开始要这么做，然后中间结尾，你看他画了以后。没有腿了，哦，就一半了，就没有预留画腿的地方，他就是属于那种随遇啊，反正这也行，没就没了吧，挺好的，确实是有一些。这个收费1500，你这个有点难圆，有点难，有点难。接下来我们来看最后专业级的来了。